这一箱的萝卜已经很浓密了，现在要来给它建下苗，而且要把一些多余的叶子摘掉它。上次给它浇了肥水之后，感觉蹭蹭蹭的就长起来了，一下子就感觉太浓密了，要把它建一下。像这种比较密的，几颗长在一起的这种，就要把它弱的这些给拔掉，留这条比较壮的。像这种长得太近了，就给它拔掉一颗。这个也是两颗长在一块，把这一颗给拔了。这个一颗长得很大一颗了，它旁边这些有的很密的，这小颗的就给它拔掉，免得挡住了。这个也是两颗的长在一起的，因为都是撒的这个种子，所以说它就会有些会比较密，密的就给它剪掉。萝卜都是直播的，所以说要把太密的给它剪掉，这样子萝卜就会长得比较大个，也会长得比较快一些的。剪完之后就要把这些多余的叶子给摘掉，这样子让这个萝卜更快的长起来。摘掉之后不仅能更加通风透气，而且它不抢营养了，这个营养就供给萝卜，它就会萝卜就会长得更快了。所以像这些多余的叶子都给它摘掉。而且萝卜在成长期，只要觉得这个叶子长得太茂盛了，都要摘掉一些。经常有些朋友说，为什么我种的萝卜苗很好，但是就是没有萝卜，就是因为苗太好了，它就把这个营养全部抢走了，萝卜就长不大。所以萝卜的叶子是要定期的把多余的摘掉，然后多浇一些肥水，它就会萝卜就会长得又快又大个了。建苗跟摘叶子的时候一定要小心一点，不然这个叶子很嫩很脆的，很容易断掉。看看这一带是最先已经给它建过苗，而且还给它摘掉叶子了。看这些才摘掉几天就长得壮很多了，这些大颗很多了，要开始长萝卜了。